个蒙古来的安琪。啊，哎，你刚刚是怎么来的？有人载你来的吗？哦，没有，我骑车来的。来，要问那个问题了。哦，那你在蒙古一定很常骑马哦。这是第100个问我这个问题了。没有啊，我们首都不能骑马。哦，那你们都骑什么啊？骑马、骑羊啊、骑牛啊，还是骑你吗？讨厌。哎，那你们都住在蒙古包里面吗？没有，我们住在房子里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们不是都手吃饭吗？你眼睛瞎吗？这个看不到吗？那你会骑马吗？吃多一点，吃多一点水好了。别问问题啊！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是韩国女生吗？皮肤这么白呀？韩国人的话打九折，美女。要不要假装我是韩国人呢？안녕하세요 아저씨。哎，안녕하세요。哎，不是啊，我是蒙古人呢。啊，那就没有打折了。要去哪里啊？저기 아저씨. 嗨，美女！哎呦，你的皮肤好漂亮哦，你是不是外国人？Where are you from? Where are you from? 蒙古。哦，蒙古啊！你们蒙古是同学会骑那个咕噜那个驾那个啊？你们是都住在那个远远的那个蒙古包里面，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吗？听不懂。啊，你不是蒙古人，你怎么听不懂中文？安琪的蒙古小教室。我们在那边有2个蒙古，一个是外蒙古，一个是内蒙古。然后外蒙古是独立的，内蒙古是中国的。外蒙古的语言是蒙古话，内蒙古是会中国的，就是这样的。嗨，小姐，哎呦，长得很漂亮呢，是从外国来的。哦啊，Where are you from？ 蒙古。蒙古哦，啊，你们那边是不是都很喜欢骑那个马？啊，还是都住在那个蒙古包里面？啊，那个蒙古烤肉是不是很好吃的哈？孩子啊，孩子。等一下，我是蒙古人呢，蒙古人。我们那边讲的是蒙古话，对，我们完全不会讲中文。对，我的中文在台湾学的，有一些人会骑马，有些人不会啊。我呢，我会骑马。谢谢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没有啊，我们首都里面不可以洗澡。